大家好，我们是酸女孩。酸女孩从2017年夏天开始投入四季料理创作，三年来我们独立发行资本，投入在地食品天然的研发。相信大家应该都很好奇，酸女孩到底想要做什么？其实酸女孩只想做一件事，唤醒现代人的饮食自觉，到捍卫下一代的食品安全。2017年我们选择从四季料理食谱开始，经过两年的扎根，在网络上累积上千篇原创的四季料理食谱，我们才发行第一本顺应四季的料理知识书。很幸运，因为粉丝的支持，让我们目前的订户人数破5000位。2020年发行第二集《留味四季》的腌制风味本，因为粉丝跟读者的信任，更让我们勇敢挑战台湾第一支天然发酵凤梨辣椒酱。目前的累积销售已破4800罐。2021年，我们将持续发行第三集《四季腌制发酵的烹饪科学书》，我们将以家中常见的发酵物酱油、醋、味噌、起司、优格，并搭配每季的烹饪技法，让大家四季料理更有系统，更加轻松。2021年，我们将持续挑战台湾第一家四季料理教室，希望这一个场域能够为台湾下一代食欲真正扎根。我们将以顺应四季，学习产地来源、料理加工思考、加工判断，从入门到进阶，让大家从吃学习饮食自觉，到捍卫食品安全。酸女孩相信，食品安全并不只是从解决问题开始，而是应该从食品教育扎根开始。我们期望这个场域能够累积更多完整的教育经验，能够传播至台湾各地，形成一股良善的在地饮食循环。邀请你与我们一起支持酸女孩四季料理教室成立计划。